速哦。我等下把这边咚咚咚咚咚咚咚，就是他会跟着每晃。我们那时候拍那个武魂的时候啊，他那个机器会跟着啊，就那个震动咚咚。哦，你要那种啊，那两下咚咚，然后还有那个叭叭叭叭叭叭，然后拉出去，然后监控。哎，觉得我记得起。哎，我知道了，就八八八八八那个。对了，怎么是八八八八八八八？死完了，然后定也死完了，待会还有砍头的还没死，现在是先去看灵堂。我觉得逼真蛮逼真的，我刚刚有飘了一下，蛮逼真的，莫名其妙突然有点感伤的感觉。那我现在要坐他们这边，然后感觉好像是你们来了，很像。哎，不管是自杀、生病、灵堂，身上都有个小红包，好吉利。然后导演很有心啊，一般红包只要包100块就好了，一万。谢谢导演。没什么，那应该的，应该的。一万呢？一万，真的假的？没有，一千。一千也够啦。很好啦。对啊。就拍完就要出去，就要买，把这个花掉。